如果醫生不是問題，那為什麼我們總是把問題歸咎於病歷書寫？讓我說一句在醫療行業裏可能不太受歡迎的話：病歷書寫從來都不是醫生收入研製的核心問題，只是因為它最容易被討論，所以我們一直在重複它。但當你和有幾十年經驗的醫生、醫療賬單從業者深入交流後，你會發現一個更真實的情況：問題從來不只發生在診室裏，而是發生在一個看似實時，其實嚴重滯後的醫療系統裏。一次門診在幾分鐘內結束，病歷通常在之後完成，編碼在更晚的時候被解釋，賬單在之後才被提交，而拒付往往是在幾週甚至幾個月後才出現。當展被延至或拒付時，系統已經不再面對真實發生的醫療行為，而是在面對一個被逐層重建過的版本。這才是核心問題，不是醫生不夠努力，不是賬單人運不夠專業，甚至不只是病歷質量的問題，而是一個更本質的問題：現實與報銷之間存在時間斷層。更值得思考的是，這種延遲並不完全來自保險公司，醫療機構本身也在參與這個延遲過程。醫生在疲憊、打斷和高負荷之後完成記錄，賬單團序在不完整的上下文中進行推斷，系統在多層信息選好後才生成最終的理賠。於是，當創出現時，沒有人真正面對的是當時的真實情況，而是一個已經被稀釋、被重構的版本。所以問題從來不是誰的責任，更尖銳的問題是：為什麼我們仍然依賴一個需要事後記憶才能運作的高風險財務系統？因為一旦你接受這個問題的視覺，你會發現，更好的病歷書寫並不能單獨解決收入延至，更好的賬單流程也不能單獨解決保險規則問題。把責任歸咎於任何一方，都是一種簡化。真正的機會不在於優化某一個環節，而在於對齊整個系統，讓診療、記錄、編碼和報銷之間的距離不斷縮短，直到它們像一個連續過程，而不是4個分裂階段。因為每一次延至都會產生偏差，每一次偏差都會變成拒付、延至或收入損失。也許問題衝嚟不是病歷，也許病歷只是我們第一次看到系統失真的地方。如果這段話讓你產生共鳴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：在你的實踐中，最大的延至發生在哪裡？診療、記錄、編碼、船事報銷？因為答案往往就是系統真正卡住的地方。